各位一定要清楚吼，咱人伫这个世间，杀业是上唔好的就对了，迄个罪上重就对。吼，后摆咱会足受苦的。较早你讲有一对翁仔某嘛，才结婚咯，一礼拜尔。因太太甲即个翁婿呢，行出来后花园呀，看到生一丛树啊，迄丛树啊顶悬咯，迄花生得足水的，就对。伊太太真介意讲，哇，迄个花真好啊呢，真水真水啊呢。因为翁婿嘛，都结婚一礼拜尔。因翁婿看到讲太太要爱啊，都爬起嚟啊，看，愈爬愈悬，愈爬愈悬。但是迄树枝啊呢，真单薄啊。结果怎啊打无迄落啊，树枝怎等于砰连外死的。一礼拜呢，这个翁婿都死去啊。死去了，伊的爸爸妈妈呢，大家真伤心就对。这结婚一礼拜他变安尼，这是安怎？这是安怎？各位去请教释迦牟尼佛啦。释迦牟尼就甲讲，较早有3个人啦。都有一个囡仔，都举一个弓箭，因3个就甲伊讲：头前遐一只鸟啊呢，你若有法度甲射着，安尼，我就讲你的技术真好。迄个囡仔吼，还肢体起来呢，啪啪，哇，射着迄只鸟啊，就啪，迄只鸟连来就死去啊，迄只鸟死去。因3个拢是随时赞叹，看到人射箭，结果伊讲赞叹安尼。佢在座各位，所以即嘛，迄个囡仔，因为做福报做较大，捌去天顶做天神。第2个呢，伊做了有较少，所以伫海龙王呀、海龙宫做良神。第3个就即嘛，即个原话啊，为什么囡仔遐尼早死的？迄个囡仔就是射迄只鸟啊，迄个囡仔就对。结果来出世的时阵，因为你随意赞叹，所以要互你安尼受苦，互你感觉郁准。早死的原因是什么道理？互你知影。看到人伫台，你讲赞叹，随意去讲赞叹，所以你本身做这个业，甲对方结一个恶缘。所以各位，杀业是上唔好的工课。安尼恁知影无？为何今生会得命？因为你食太济众生，你杀害众生，各位，你食太济众生的肉，所以你的身体唔善，你甲看卖，过一段时间你就会了解，你会坎坷，会欠安，会袂顺时，搭坎坎，会真济多多毛病。为什么？因为咱就是杀业所引起的。所以佛一直甲咱讲，今生得命为何因啊？就是前世还是今生当中杀业过重的对，所以造成。